香港媒体报道，谢霆锋平日即使工作繁忙，仍不忘照顾家人。霆锋自小与奶奶感情深厚，对她也尤其孝顺。以往每年，他都会抽时间到加拿大探望。之后，谢老太辗转到澳洲定居。霆锋今年四月就与爸爸谢贤和妹妹谢婷婷一同到澳洲探望奶奶。而料不到，此行之后，大家就阴阳相隔。正身处北京与高圆圆为电影拍摄的谢霆锋，得知奶奶离世的消息后，恍如晴天霹雳，悲痛万分的他恨不得立即飞到澳洲，但因拍摄档期紧张，即使要到当地送祖母最后一程，也不是两三日可以安排到的，故此谢霆锋只好强忍泪水继续开工。他在片场不用埋位时，则默默坐在一旁思念往日跟奶奶相处的点点滴滴。工作人员和导演看到谢霆锋心情有异样，都不敢打扰他。腾讯娱乐整理报道。